好，我们接下来看一个比较难的题目。如果今天题目问我们的是，请把下列的式子做因式分解。题目给我们的条件是 3x 加2括弧的平方加上6倍的括弧 3x 加上2再加上9。好，如果我们要将这个式子做因式分解，我们可以有几个做法呢？第一个，如果我们已经很确定这个是一个 a 平方加上 2ab 加上 b 平方的形式，我们可以用和的平方公式把结果算出来。但是如果我们一开始没有看出来它是乘法公式的话，那我们可能会把它拆开来，然后 3x 加2平方用乘法公式拆开来，重新整理，跟后面这些同类项合并之后，我们再继续做它因式分解的部分。但是这里我们要练习的是运用和的平方公式来做因式分解，所以我们要想说，现在和的平方公式要找到 a 平方，要找到2倍的 ab， 要找到 b 的平方。我们可以很快的看出来，原来这个9的平方，我们可以把它想成是9，可以想成是3的平方。好，那这里括弧的平方，我们可以把这边当作是 a。把 3x 加2括弧整个当作是 a 的平方。好，所以中间呢，我们就要找出是不是符合2倍的 ab 的形式。好，6我们把它拆成2乘以3，再乘以后面的 3x 加2。好，我们可以看出来说，2ab 的2有了，好 ，a 也有了 ，a 就是 3x 加2，好 ，a 就是 3x 加2。那 b 呢就是3，所以这个式子就符合了和的平方公式的形式。那我们就可以把它做成 a 平方加2倍的 ab 加 b 平方。我们可以如果以最快速的方式，我们将它合并，我们可以把它写成等于什么呢？等于一个中括号，里面是什么 ？a 是 3x 加上2加上 b 就是3。好 ，b 就是3的括弧的平方，所以整个式子我们把里面的小括号拆开来 ，3x 加2再加上3就是同类项合并的结果，2加3就是5，所以整个式子我们其实可以写成 3x 加上2加3就是5括弧的平方。好，这是一个运用和的平方公式拆解较复杂的式子的方式。那如果一开始我没看出来，我们也可以做一个小小的技巧的转换。怎么转换呢？我们可以在这边假设我们不想看到 3x 加2这么复杂的样式，我们把 3x 加2替换成一个符号。假设 3x 加2等于大 A 好了。如果我们假设 3x 加2等于大 A 的情况下，我们的式子可以把它改写成大 A 的平方加上6倍的 A 加上9。好，那大家想想看 ，a 平方加上6a 加上9，我们一样去想的是，9一样是3的平方 ，a 就是a 的平方，然后呢，中间有没有符合 2ab 的形式呢？我们想想看，6一样拆成2乘以3乘以 a 加上3的平方，2就是 2ab 的2，a 呢就是这里的 a 平方，3呢就是 b 平方，因为后面是加9也是加3的平方，所以这样一样是符合 a 平方加 2ab 加 b 平方的形式的，所以我们可以就把它合并成 a 加3括弧的平方。那算到这边，我们想想看 a 是什么 ？a 就是 3x 加2嘛，所以我们再把 3x 加2带回来这边，把 3x 加2带回来这个 a， 就可以得到原来一样是 3x 加2再加上3括弧的平方，所以整理一下，一样会得到 3x 加5的平方的结果。好，这就是运用和的平方公式做因式分解的